又近1年12月，各种收官总结之余，便是对礼物的期待了。只是一个什么样的礼物才更契合2022年的这个令人刻骨铭心的12月？还是时尚单品、珠宝首饰、潮流手办吗？也许身处周遭黑天鹅和灰犀牛胡乱起舞的我们，会在这个年尾对如何犒劳自己产生新的想法。比如一台能成为时尚单品的新能源萌车，就这台来自喵星的2022款欧拉好猫莫兰迪版。说到莫兰迪，可能我们第一反应便是莫兰迪色，将原本拥有浓烈情绪的色彩降低饱和度后，营造出的平和宁静的神秘感，用近乎禅意的境界舒缓着城市的喧嚣，以宁静中的深远悠扬表达着一种纯粹到极致的存在感。尤其当好猫的圆润与莫兰迪色的相遇，更是一种精致的高级感，一种恰到好处的优雅和温柔。就像这个被官方命名为蓝波万的雅致蓝中，舒雅中又不失灵动。尤其前脸级换复古猫眼 LED 大灯和内嵌到后风挡玻璃内的流水光幕尾灯，如点睛之笔，充分体现出喵星人的活泼生动、凌厉率性。然而，莫兰迪的魅力当然不仅仅于色系，其画笔下那些看似日常的瓶瓶罐罐，以建筑美学的构图与线条，体现出超越秩序的结构之美。就像好猫莫兰迪版同样处处体现出的始于功能，忠于颜值的结构美学。车身外观设计中无处不在的古典曲率线条，让紧凑的车身看起来非常饱满。而随着圆润中画出的车顶线条逐渐向后下压，配合上如猫爪般的五辐式轮毂，在可爱中营造出简约的力量感。而车内座舱的布局陈设，更是将简洁、明快作为关键词，以干净的线条和柔润的材质为主基调，在 A0 级的尺寸中铺陈出一个惬意舒适的座舱空间。莫兰迪色中最为经典的棕黄与灰的演绎，搭配整体采用 3D Mesh 包覆工艺的仪表中控台，以及缝线和出风口的撞色线条设计，为沉稳的空间如魔法般注入了科技的前卫和富有生命力的活力。再加上小梅花肉垫的画龙点睛，将心底对可爱的宠溺释放得一览无余。当然，除了颜值，对欧拉好猫莫兰迪版的选择却又不仅仅局限于此。毕竟在这个深冬的含义中，它不仅仅是一个行走的大号时尚单品，还可以是困乏时的休憩室，无聊时的解压间，烦闷时的树洞屋。动可峰值功率105千瓦，峰值扭矩210牛米。静有来自柠檬平台纯电架构高标准设计的整车安全。智有达到 L2 级别 Aura Pilot 智能驾驶辅助系统和 AI 深度学习不断进化的自动泊车系统，一份安心、周全、细腻、体贴的闺蜜级关爱。于是，当好猫2周年宠粉季于遇上我补退坡之际，在这个礼物季，不妨为自己的城市漫游增添一个回头率十足的萌宠座驾，在新闺蜜的陪伴之下，重新打量这个城市的处处别致。